交过几任男朋友或女朋友？30。嗨，终于看到你。不要唱歌，不要唱歌，不要这样子。不要吵。我是觉得就是，天啊，这是名。你刚消音了，你刚消音还好。Welcome to the world。交过几任男朋友或女朋友？我觉得这题让柯来回答好了，因为为什么？应该会比较壮观吧？怎么壮观？靠背啊！认真算的，认真算，算不出来。我们算到3点，他可能还算不出来。没关系，我们等你，我们等你。超多的。30。7个了，靠背。我以为是30哎。7个，7个。哦，7个为什么是这样比？你破20。我数啊，数是收起来的、啊，收起来的。有拜过月老庙吗？我只是要去拜我的学历，那叫什么、啊？关圣帝君哦，还是什么？不是，祝生娘娘，祝生娘娘。不是、反正就拜着拜着，然后我发现，哎，我还有多一根香，我想说不知道拜谁，我就去拜了月老，结果真的就交男朋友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那时候没有很缺，只是就想说啊，文昌帝君啊，拜完我就还拿到一条红线，我就绑在手上。过1个月，我就交男朋友了。柯应该不用。你说我吗？对啊，你那么多朋友。你现在想要说什么？你要互相攻击，对不对？我们来互相伤害啊！我是无所谓啊。啊，有人，啊，算了，不要问了。为什么东西？算了，不要问。讲啦。他说他很喜欢斗鱼。谢谢。要怎么把一个人踢出去啊？我要改名哦。你要改什么？我改名，我可能会成为你下一任男朋友。单位都入围过金马奖，合作起来会不会更轻松，或是更有压力？我还好，因为我是得的，他们俩没得，所以我觉得还好。你亿万票房。我看少女时代的时候，整个大哭爆，知道吗？我那时候超爱徐太宇的。我以为你要说我，你会不会说话？这是什么啊？我觉得你要不要先把它踢掉？他在那边，我等下贴我得奖的影片给你看。好啊，现在大家要这样是不是？那我就贴我的。我跟你讲，我唯一做过一件事，你们绝对没有做过，就是在金马奖上唱歌。你说走音那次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专业歌手都会走。那个，我跟你讲，现场听那个回音很大，让我越唱越觉得好像唱得很好听。回家看那个电视直播，真的是想把电视砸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真的那个很夸张，那个真的是一般人，就是even是有些歌手都很难驾驭那个现场。像是哪歌手没办法驾驭啊？像是宋云华。我是演员，好不好？不好意思。对不起。我宋云华那时候你在唱歌的时候，我上课偷看。你说听我唱歌哦？其实我那时候想看徐太宇啊，在想说你在唱歌，就顺便看一下。你喜欢徐太宇啊？他说我也喜欢啊。品味真的好差哦。我很想尿尿如果我关静音会听得到我的声音。对，你不要带到我，很尴尬干嘛还好吧？我现在试一下。你现在放那么开啊？王健，我跟你不要讲话，我怕配音。这真的是多坏才可以大成这样子啊！这尿太久，我合理怀疑你真的在老塞。不可能这样。宋云华太久了吧？你真的在闹赛哦？这个是我最红。对，那他最红了。自己道歉。对不起，我以上言论不代表本台的立场，因为都是我自己的感觉。对，我对2位女演员感到深深的抱歉，不该说他们的坏话，对不起。我觉得这次月老的宣传很成功。